宝子们，今天是暗黑系法师猫眼，简单用耐看的一款，黑色涂一半做渐变效果，用扫扫笔刷开，用当流光白猫眼做法式，用梯形磁铁来吸，磁粉很足，吸出来很轻易的，同时光线贼亮。再吸一个看看效果，吸出来的光线清晰又明亮，浅浅欣赏一下。